大家好，我是埃及南希，我现在在世界上最大的二手文物馆小印博物馆。作为世界上最大的文物搬运工，小印全球寻抢了800万件文物。我作为最大的受害者埃及人，今天要好好敲打一下他。我去，真的是除了金字塔没有，这里啥都有。埃及文物除了埃及，这里就是最多的。有人不要在小印和我们比惨了，看到了吗？连我们的祖先的棺材本都被他们拿过来了。更过分的是，连我们的祖先本人都被拿过来落基展示了。这个是埃及历史上第一具木乃伊，当时小印的馆长从埃及求的，一共求了6具，另外5具在库房发霉，而且还因为它的颜色给它取了个名江人。为什么连我们的祖宗都偷？你们自己没祖宗吗？估计这些木乃伊没想到都去世几千年了，还能移民英国。如果你丢了什么东西，可以去大英博物馆看看，这可不是一句玩笑哈。死死人面像的胡子丢了，还真的就在这里找到了。这个是被当时的英国驻埃及领事偷的，埃及政府已经要了很多年，但是小印说他们是在沙子里捡的，其实最近才拿出来展示，一直放在仓库100多年了，直到搬脚了才发现仓库有这么重要的文物。现在死死人面像因为缺少胡子，头都快要掉下来的风险，但是小印拒绝归还，可以理解啊，毕竟是只服侍偷不服侍修啊。现在知道中国人如何笑着走出大英博物馆了吗？就是带着一个埃及人来。小印收藏文物有自己的原则，最大、最精美、最完整。比如这件圣甲虫是世界上最大的埃及圣甲虫。大英的另一件珍贵之宝，希腊的阿尔金大理石，和它是同一个人弄来的。阿尔金雕塑已经被希腊要了好多年了，我建议希腊你别要了，好好发展自己的军队，让小印自己送回去。顺便说一下，归国拿埃及的文物先还回来吧，不然我很难同情你。埃及早在1835年就颁布了禁止文物出口或者贸易的法律，但是对于遵纪守法的英国人来说根本没用了。这里还有一件珍贵之宝，小印叫它安德森帽。我们埃及的文物竟然由一个英国的文物贩子秘密，这不就是侮辱吗？这个人本来是英国殖民埃及的时候的士兵，后来发现还是搞文物赚钱，就开始把埃及的文物买到英国和美国。这件就是他从一个盗墓的手里买来，然后非法带出去。大英博物馆文创最赚钱的就是日猫，它有这件名字茂生巴斯特。其实埃及近20年了，坠毁了好多文件65物，但是一件来自小印都没有。因为1963年英国颁布了大英博物馆法，禁止归还任何一件藏品。那不就是被告当法官吗？我身后这件拉美西斯2世的雕像，就是我们埃及要了好多年的文物之一，被小印当成珍贵之宝。我们埃及的国宝怎么变成你小印的珍贵之宝了呢？你们自己没有历史没有文物吗？这件雕像就是标准的殖民主义的受害者，看到上面那个洞了吗？就是为了方便盗取打上去。它是小印最炸裂的文物之一，因为真的用炸药炸下来的，也是刚才那位英国领事委托一个著名的盗墓贼贝尔·乔尼干的。这件阿姆霍特布3世的头像也是上面那2位狗友的杰作，卖给了小印。这对狗友是小印的主要的文物贩子代理人。当时西方外交官经常用外交包裹偷运埃及文物，甚至一直到2023年，还有意大利的外交官用外交包裹偷运埃及文物的。大不列颠已经颠得不像样了，偷了别人的宝贝，还正大光明向全世界展示了，叫你一声答应一点也不亏呀。小印在这里给大家展示了什么叫真正的盗墓。只拿墓里的文物吗？那你还得练，咱们连着墓一起搬过来了，看到了吗？这么大的墓门都搬得动了。西方国家疯狂的掠夺，导致埃及文物被大量的破坏。这件内巴门壁画是埃及最伟大的壁画之一，被一位希腊的盗墓贼从墓里暴力抢下来，导致80%的壁画都粉碎了。
这部分也是那位英国驻埃及领事专手买给小英的。一位埃及学家说，只有那些能吸引英国观众的部分保留下来了，那些裸女、舞女啊，或者花园，这很符合英国人的品味的。需要注意的是，小英的埃及文物并不都是偷来的，最少一些部分是经过埃及法律允许的情况下来到这里了。但是当时的埃及古物部甚至政府都是由英国和法国控制的。一些考古通过汇率或是政治施压，带走了大量的重要的文物。这部分所谓的合法的文物，埃及想要回来基本不可能。这件古埃及王表记录了古埃及历史上的法老，等于族谱，是非常重要文物。一位英国政客从拉米西斯神庙里刮下来，卖给了大英博物馆。埃及最重要的王表都被意大利、法国、英国偷走。小英赞助了非常多所谓的考古学家、文物学家，包括著名的埃及探索基金会，通过他们从埃及掠夺文物。这件安妮王礼书就是受害者之一，它是世界上最长的王礼书，是小英的文物学家从盗墓贼的手里买的，后来被埃及警察抓到没收了。搞笑的是，他竟然像老鼠一样挖了个地洞，把这件文物又偷走了。最后150英镑的价格卖给了小英博物馆。因为他偷的文物量大便宜，对小英的贡献特别突出，被英国授予爵士身份。这人不仅是埃及最大的文物小偷之一，还偷了相当多伊拉克文物，全卖给大英博物馆了。我帮小英澄清一个误会，很多人说，虽然大英博物馆没有埃及金字塔，但是他们把埃及金字塔的件抢走了，其实是个误会。小英确实没有金字塔的件，估计他们是害怕法老的诅咒吧。整个大典博物馆最重要的文物就是这件罗塞塔石碑，它是指明暴力最明显的证据。扎黑哈瓦斯说过了，罗塞塔石碑是埃及人的身份宪证，但是对于小英来说，更多的是象征法国和征服埃及的战利品。它是拿破仑在埃及挖的，然后被小英夺走了，放到自己博物馆，就是告诉全世界，看到没有啊，我从小法手里抢的。埃及要求接回去参加大埃及博物馆的开幕式。小英发言人说，没听说过这事儿，真的是脸都不要了。这次来到大英博物馆让我感触很深，对于文物的原属国，我们一定要记住这些文物，知道他们是怎么来到大英博物馆，了解他们背后的文化。如果原属国都不了解他们，忘了他们，那他们真的失去了价值，变成了战利品。国家强大了，他们早晚会回来的。因为小英博物馆也是因为当时背后有一个强大的国家，所以才能掠夺这么多文物。我作为埃及人感到很幸运，因为对大部分的埃及人来说，根本没有机会来到英国，见到这些流失的古堡。希望我们的下一代就在自己的国家就能看到自己祖先的伟大的杰作。谢谢大家看到这里了，希望多多转发，让更多的人了解埃及文物的遭遇。希望所有的流失文物都能回家。